大家好，我是台湾野鸟图鉴鹭鸟篇以及水鸟篇的作者，我叫廖本兴。那么我是从西元1985年开始赏鸟，一直到2002年才开始进入野鸟摄影的领域。那么我的野鸟图鉴包括鹭鸟及水鸟，总共收录了696种的台湾野鸟，其中总共使用了3000多张的野鸟图片。除了少部分我没有拍摄到的野鸟必须请求那个其他的鸟友支援之外，里面大概有 95% 的图片都是我使用尼控的摄影器材来做拍摄的。那么我觉得尼控的摄影器材非常能够忠实的呈现野鸟在大自然的状态。现在开始进入主题了，猛禽飞行拍摄的技巧。拍摄飞行板的对焦模式当然就是使用连续自动对焦，那个叫 AFC 。第三个是对焦的区域，早期的对焦都是要用单点对焦，那接着有一个群组对焦，像我用 D850 来拍摄就是用群组对焦。那至于现在最新的机身 G9 ，它有一个叫广域对焦，另外还包括动物辨识，我们所谓的鸟眼对焦，这个功能非常好用。光圈如果光线许可的话，我会稍微说一下光圈，大概一般都使用到光圈8。那如果光线不好，当然就是开最大的光圈。ISO 我的习惯是用手动设定，那有一些鸟友他习惯就是用 ISO 自动让他自己去跑，但是这样有可能就是光线不好的时候他 ISO 会跑到很高，那可能对画质就有影响。那我是用手动设定，就是我拍摄飞鸟一定是使用 M 模式。那第二个就是一旦你就是到野外准备要拍摄鸟，就是随时养成准备拍摄飞行中的鸟的习惯，先预设你需要的快门的速度，如果你当时正在拍摄停息的野鸟，它准备要飞的，你可以先切换到 M 模式，它一飞你就马上就可以拍摄。另外就是你在野外行走背着相机，如果忽然看到天空有野鸟在飞，也是迅速可以切换到 M 模式，然后调整光圈或是 ISO 来拍摄，前提就是你已经先设定好你的快门速度。通常我都会设定在，如果有阳光可能会设定在1600分之1秒，如果光线比较阴暗可能就是1250分之1秒。好，接着我们就开始看一些图片了。这是鱼鹰，准备要停机的状态，速度大概1600分之1秒就可以把它冻结住，因为鱼鹰的飞行速度相对的不是那么快。这是连续画面，当时是用 D850 拍摄，那么有加了那个电池把手，所以1秒钟9张。好，现在进到意境的测试。那我有机会试用 G428 ，428就是你光是一支镜头你就可以有很多焦段可以使用。那我们直接就看它的测试的画面。这是 G9 加428加上内建的 1.4 的倍镜再加上两倍镜拍的。那它的焦长就光学的焦长就已经来到1120，然后再使用G9 的低差模式，所以它的焦段就是来到1680，在很远的地方鸟小小的状态，以往用传统的机身碰到这种海景，很容易这种景就会迷焦，你就会找不到鸟，但是 G9 它可以跟得很好，即便你加了两倍镜都还可以从头跟到尾。这个几张图是我比较惊讶的地方，因为我用广域的对焦模式，它的框框大概在中间那个地方，鸟已经跑到框框之外了，但是连续几张下来，它都在框框的边缘，但是它都能抓到焦，这每一张都有焦，只是说我的快门速度不够快，所以影像还不是很完美。这是我用863加上 G9 拍的，那一天有鸟友问我说你863用手持的有办法手持吗？我说 OK 啊。他说你的安全快门要多少？我想了一下，我回答说60分之1秒，
因为我以前曾经就是更低的快门我都可以拍，我就特地试了一下，刻意的把 ISO 降到500，快门是20分之1秒，所以刚刚介绍的就是863，它的防守震非常强，达到5级，你如果用手持的都很 OK。 这一张的快门速度也是只有50分之1秒，也是拍得很清楚，ISO 是640嘛，都可以数毛了，快门速度50分之1秒，这个是80分之1秒，这是 G9 加556，刚刚讲错了， G9 加556，那个大冠就正面起飞冲过来的，还是可以追焦，追得很成功，这个完全没有修图，就是 JPG 直出哦。G9 有一个功能，就是每秒120张，总共从它俯冲下来，从头到尾大概有3秒钟，我拍了359张，从手机做那个动态，它一直很成功的追着，所以我觉得这个 G9 的每秒120张的功能还蛮好玩的，这个是600镜头加2倍镜拍摄的。